其在人间常见的16种打呼噜的声音，你听过几个？第一种飙车型。这种打呼噜声呀，犹如一辆飞速驶来的拉力车从你身边疾驰而过。不信咱们配个画面上来听一下哈。第二种哭泣型，说实话，这种打呼噜还是挺罕见的，因为晚上打起呼噜来的声音像是一个中年男人在哭，又像是有人在黑暗中唱戏，所以听这种打呼噜的声音啊，容易把人给听哭。第三种难受型，有些人在打呼噜的时候啊，像是做了一场噩梦，看起来他好像很难受一样。第四种远洋型，这种打呼噜的声音啊，就像是从海面上缓缓驶来了一辆万吨级的游轮。配上画面，大家听一下，是不是这个感觉？第五种电锯型，这种打呼的响声啊，像是光头强要拿着电锯去砍树一样。第六种惊吓型，你相不相信有些人打呼噜啊会把自己给吓醒？这位兄弟啊就做到了。第七种侏罗纪，这种打呼噜呢就很开门了。你仔细听它的呼噜声是很丰富的，你仿佛就像来到侏罗纪一样，飞禽走兽都有。你有病！第八种恶龙咆哮。说实话，这种打呼的声音有点不像是人类了，完全像是一只趴在床上的恐龙。第九种开门声，这种打呼的声音呢，特别像是家里的那种老木门，一直被人家开关关，然后发出这种声音。第10种撒娇型，这种打呼噜的声音听起来就像是一个男生跟你撒娇一样，我个人认为这是最好听的一种哦。第11种煮水声。这种呼噜声是很常见的一种，就有点像在老家那种老式烧水壶烧开水的声音。第12种牛叫声，这应该是打呼噜声中的万恶之源了。即便是你没有看过这个视频，但你一定在网上听过。第13种老虎声，这种打呼噜的声音啊，听起来像是有一只老虎趴在你的身边，而且老虎打呼噜的声音是很吓人的哦。第14种狮子声，有一种人打呼噜呢，像是草原上有一只狮子啊，张大嘴巴。第15种大象声，说实话，要是没有看到这个视频啊，我真不相信有人会这样打呼噜，哇，这声音简直像是非洲草原上的大象发出来的一样。第16种婴儿哭，这种打呼的声音，我觉得应该是里面最诡异的一种了，因为它一旦打起来，像是晚上有个婴儿在那里哭。听到这里，也许有人会问我，你说这些有什么用呢？我又遇不到。我问你啊，看着我的眼睛，假如有一天啊，你来到一个宿舍里面，等到了晚上，你的宿舍里面全是这样的声音，请问你会怎么想？